接下来丰臣老师要介绍第20题。第20题要说啊，三边都是整数，而且它的周长是等于15啊，这样的不全等的三角形总共会有几种？好，那他说不全等的三角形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，如果这个边是3、4、5，啊，这个边是5、4、3，这两个三角形会怎么样？会全等 S 嘛？那这两个就算一种就好了。那包含你这个是3、5、4啊，好，然后4、5、3啊，好，这个多少种这个排列，这些都只算一种，全部只算一种。好，这些都全等三角形。那全等的三角形就算一种。那我们要问的是不全等的三角形。好，那你可不可以5、5啊？这个三角形可不可以5、5？可以哦。不全等三角形不是不等边三角形，它没有限制你要不要等边，所以等边三角形也没关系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这是首先是先了解到这一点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，他说3个边是整数嘛，那你当然可以设，哦，我们的3边呢，就是 A、B、C 好了，好，那当然它是。整数当然是正整数了啊，所以 A、B、C 呢，当然要属于自然数，这没有问题。那我们刚才讲的就是说，你3、4、5啦，啊4、5、3啊，这些通通只能算一种。那怎么样子比较方便呢？很简单，你就让它从小排到大，或者从大排到小，好，那就会只有一种，好，只有一种排列。比如说，我们用从最大排到最小，好。假设它 A 会大于等于 B 会大于等于 C， 那你不管是哪一种，这个有可能有等号了哈，所以好，那所以你不管是多少，你从大排到小就只有一种而已。好，那你所有的排列，我只要取从大排到小的这一种，那就不要考虑其他的，那这样子就会只考虑它一种，好，你就不会多算。好，那它要给我们一个条件是什么？除了整数之外，它又给我们条件叫周长等于15，所以周长等于15是什么意思 ？A 加 B 加 C 等于15 ，A 加 B 加 C 等于15，非常好。那有了这个之外，是一个三角形。那三角形的话，要符合什么？两边之和就要大于第三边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会得到你的这个随便两边相加都要大于第三边。特别是两边比较小的相加也要大于第三边，因为你比较大的再加另外一边，你一个比较大的就大于它了，你还要加另外一个一定会大于它，所以这个 A 去加别人的不用考虑啊。如果你 A 加 B 会不会大于 C？ 当然会啊，我 A 就大于 C 了，何况是再加上 B 就一定会了啊 ，A 就大于 C 了。好，那所以呢，你要考虑的是 B 加 C 其实会大于 A， 两边比较小的相加会大于 A。好，那在这边就会马上得到一个很重要的，你怎么样跟你的条件相扣起来呢？就是说，这里有 B 加 C， 可是你的条件是什么 ？A 加 B 加 C 等于15嘛？那你怎么办？两边同加 A， 它就有 A 加 B 加 C， 对不对 ？A 加 B 加 C 啊，就会大于这边加一个 A， 这边也要加一个 A 啊，也是 A 要加 A， 对不对？那你就会得到这个就是15嘛，对不对 ？A 加 B 加 C 就是15，会大于2A。所以 A 就会怎样？大于15/2。那 A 大于A 比较小，抱歉 ，A 比较小 ，A 要小于7.5啊，2/15就是7.5。那 A 小于7.5的话，可是要整数，所以 A 一定要怎么样？小于7啊，这就是第一式了嘛，你就得到了第一个关系式，这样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？好。那接下来第二个，你除了这个之外，我们刚才讲说 A、B、C，A 呢是大于等于 B 的，好 ，A 本来跟 A 是相等的，可是如果你这里再加一个 A， 但是这里加一个 B， 那就会怎样？因为 A 有比 B 大于等于嘛，所以它就会大于等于这边，可以吗？这样问题。那如果再加一个 A， 这边再加一个 C 呢，会怎样？也是会大于等于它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就会得到的是说，这里啊 ，A 加上
两个 A， 那这个 A 加上 B 跟 C 这边会比较大，也就是说3A 会大于等于这个加起来等于多少？15哈，你要随时想到 A 加 B 加 C 就是15，好，那就会得到什么事情 ？A 会大于等于5，对不对？那就是1、2、4嘛。所以你就会发现哦 ，A 原来大于5小于等于5小于等于7，所以 A 只有可能是5、6、7这3种嘛，所以第一种情况有1跟2呢，可以知道 A 其实可以等于5或6或7而已那第一种情况就是 A 如果等于5的时候，会发生什么事，对不对？好，第一种情况 A 如果等于5，好，那 A 如果等于5的话 ，B 加 C 要等于多少？10，为什么？因为3个相加是15嘛。对不对？3个相加45，那 A 是5了，所以 B 加 C 把它移过去就是等于10。好，那 B 加 C 等于10的话，我们来看看它符合的有哪些。好，注意到 A 是最大的所以你在写的时候就是5开始。好，5开始。那5开始的话，当然你 B 就不会比5还要大，最多等于5，可以吗？最多等于5。好，那最大等于5的时候，那如果是这样的话 ，C 要等于多少？5，这样加起来要15嘛。或者它可以比5小一点，多少？4。但是它如果等于4，这两个相加要等于10，所以这里就会变6。那这里有没有由大到小？那符不符合？不行 ，A 要大于等于 B 要大于等于 C， 所以这个不符合。那后面就更不用说了，就没有了。好，那第二个情况呢？如果 A 不是等于5，那等于6的时候，那 B 加 C 会等于多少？会等于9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加起来要15。那 B 加 C 等于9的话，同样的我们就把它写看看 ，A 等于6哦，所以底下这一个第二个也可以是6，再来是多少？3，因为相加要9。好，然后呢，或者6再来少一点，5再来4，因为相加要9。好，那还有吗？6如果4的话，这边就那就不对，就没有越来越小要越来越小 ，A 大于等于 B 大于等于 C， 要越来越小所以这不行的那第三个情况呢，就是什么？写到这边了，这边有记。那第三情况呢，就 A 会等于75、6、7嘛那 A 如果等于7的话，那我们的可以有哪些呢？就是7再来呢，也是7，对不对？跟它相等，对不对？那我们 B 加 C 要多少？8才会等于15所以这里后面就是只有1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如果是7再过来6少一点，那这里就是2。好，那再来就是7再来5、3，再来7、4、4，对不对？再来还有吗？没有了，因为7、3会跟5，对不对？不行这个没有越来越小。好，那所以总共有几种呢？好，那我们就总共有几种？这里只有1种，所以是1加上这里有1、2、3，1、2只有2种加2。那这里1、2、3、4加4，所以总共呢是7种。所以我们答案呢只有7种。这样有没有问题呢？